来看天气，今仔转台湾的天气拢无稳定，气象局有那发布大雨特报，包括着这啊基隆、北海岸，也个台北市、台中市的山区，拢这大雨发生机会。啊，伫各地这啊因为降温落雨，感受有那感觉啊正深。啊，气象局有那提醒讲，这礼拜拢是一挂较高落雨的天气。受到东北风的影响，各地温度明显降低。台中大家透早上个温是12.8度。新北市富贵甲敢若有13度一年，气象局针对西半部的新竹到嘉义、东南部甲恒春半岛，还阁有澎湖发布透风的特报，天气可能会有9级至10级的强阵风，也若各地雨嘛伫拜会上明显。水汽是从西南边输送上来的，全台各地或多或少都有比较明显的雨势。那今天的话，尤其是在山区或是中南部地区这边，降雨是比较明显的。不过各地都有出现局部较大雨势发生的机会。初二拜一到初三拜二，拢会是受到东北季风影响的天气，全台湾潮湿阁凉凉。拜一暗时啊开始，西北部的雨会较细，东北部还是会持续继续落雨。从拜三开始，各地气温回升，不过各地还是有落短暂阵雨的机会。接下来到初八礼拜，阁会有方面会到位。特别爱注意就是讲，咱五月初八到初九吼，澳洲的资料吼，看起来是讲有方面的影响，啊，这方面是刷较紧的，加以北甲东平这可能有一寡阵雨。专家分析，目前气象资料显示，五月15至21日对蒙种雨方面的形成有利。过去蒙种雨开始的气候平均大的时间，差不多是伫个5月21至25日。记者综合报道。